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快1个月没有上传新影片的黄大大。那这集不是战车哦，我们要来做我们很久没有继续下去的战舰的教学。我是有点怕一集做不完啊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一样可以分成好多集。今天要做的我们的护航舰，那我先大概说一下要哪些材料，因为过程的时候可能会需要更多。那大部分的材料也都可以用别的替代。那首先是一条纸盒，是一条吗？算了，随便。反正就是纸盒，拿来做主要的船身。然后最好还要有别的纸盒，可以拆开来，这样之后可以当纸板用。我们来做船头的部分。那剑桥的部分，我们也可以用纸盒做。那我这边是拿了咖啡杯套，然后支板的部分，我们还要做我们的主炮。那我是打算配2个，所以我已经先做好1个了。那烟囱的部分就是我就先拿两个橡皮擦的套子粘在一起。各位要换零件的话也可以。那一样主要的工具都少不了胶带、剪刀、美工刀，然后笔可能会用到，就是如果要画线的话。最好是不要啦，懒得画。那垃圾桶在旁边准备好，上午等下可能会丢在地板上。然后铁尺可能是画线用的。现在拿来指东西好像也蛮好玩的。好了，我开场太久了，开始吧。这边当底下。首先呢，先决定要用哪边当船身的上面、下面、左边、右边。那左右边的部分，我们就像这样子量好它的宽度，然后这边先停下来。多割几次，割到它乖乖下来为止。OK， 那这边当前面好了。那就先把其中一条拿来对折。如果太短的话，就是用2条；如果太长的话，就用1条就好。那我刚没有想到会那么短，所以我刚用了2条。那应该是只要用1条就好。
那一样把它粘上去。看来我弄错边了，这边有个洞，我要把它补起来。所以每一边都一样耶，好神奇哦！你看Oreo每一边都一样。好，那我洞补好了，再来穿头剪个斜度，斜斜的剪下去。看你要多斜就剪多斜。我个人不喜欢太斜，一点点就好。然后刚才剪下来的这块可以用。看来我弄有点没算好，可以补救的，没有说一定要整个重做。OK， 成手甲板就铺完了吧？那下面的话，看各位要不要铺啦。那铺的方式也跟上面差不多，就只是比上面小块一点就是了。那我就偷懒不铺了，因为影片时间有限，现在已经花了10分钟了。好，我们继续长尾的部分。
船尾的话就没有高度限制，想做多高就多高，就可以也可以用剩下来的材料来做。这是刚刚的吗？好像是。那船尾一样铺上。还是补小了。好，那船身大部分就 OK 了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做上层部分。那首先拿起杯套，因为杯套有点大，所以我们要剪掉一部分。
可以哦。OK， 那剑桥部分先这样，再来做主炮。
嗯，做泡茶的部分就跟战车差不多。那如果不知道的，再去看战车那部分咯。诶，好，那泡管的部分就乘以2。烟囱要裁剪一下。
当然船嘛，配置也不一定每艘都要一样，所以你要把烟囱装在这种地方也可以，你也可以把主炮放这里。那再来就是把主炮弄上去，我拿道德来用了，没错，这是道德，学校发的。我还是看一下时间好了，现在到底几点？好了，7点，差不多吧。
再来做鬼干。不好意思，我念错了，这个念为。不是这个，这瓶在这里，塞瓶干掉了。然后不好意思，这不是十字架 ，OK？最后再用保丽龙胶固定。嘿，然后
差不多就完成基本的部分了。那我们再来拿一块蓝色的，我剪这个好了。就在这边，好，那今天的教学就到此结束。